杨家人现在怎么样了？流放的犯人还能怎样？路上既无吃食，也无钱财打点。你弟弟被流民冲散，下落不明；你娘受不了打击，一病不起；你爹被落石砸中脑袋，一命呜呼。为什么？我爹明明答应帮我打点的，他还拿走了我的嫁妆。什么你都是我沈家的，魏家犯的是抄家流放的罪，你还让我爹帮你去打理，你是想连累我们侯府吗？当年若非魏家帮忙，侯府的爵位早就没有了。住口！侯府没将你休弃，已经是将你这多年的恩情还了。哼！你们要干什么？姐姐，魏家挡了二皇子的路，所以家破人亡，而你挡了我的路，有你在，我的孩子就不是嫡子，所以必须死。要怪就怪你肚子不争气，你先去吧，路上有娘家人陪你，你不会孤单的。连死时的愤恨也不堪，让我化作一缕幽魂，滞留在晋阳侯府整整10年。我眼睁睁看着薛玲珑为沈风生儿育女，看他摆弄出一些我从未见过的东西，火锅、香皂，风光无限。看薛玲珑在我嫁妆中发现一块内藏乾坤的古玉，薛玲珑称其为空间。薛玲珑和沈风借空间替二皇子私运军械，可最终等来的却不是从龙之谷，是蛮族屠夫。给我上！刀下，全了我全家死在流放之路上的在天之灵。我这是重生了。新夫人才给5个钱，真抠。当初啊，世子夫人嫁进来可是给了50个喜钱。哎呀，世子夫人仁慈大方，就是命苦啊。可不是嘛，娘家下了大狱，姑爷另娶平妻，也没个孩子傍身。我这是回到了沈风娶平妻这天。上辈子我轻信沈家，把所有嫁妆给了公爹，却没成想一点没落爹娘手上，害得他们惨死。如今一切都还来得及。好大的空间啊！我还没滴血，古玉便已经认出，这辈子我不会再相信侯府，我要亲自守护好家人。李变成，恭喜啊！恭喜啊！世子夫人，世子夫人，世子爷交代，您不能过去。让开！哎呀，您别为难小的了。知道为难还来拦我？世子夫人，你来干什么？回你的院子去。世子纳妾，我怎么不能来？我来为世子送上一份新婚贺礼。你看他怎么来了？世子，本世子已经给你留足了颜面，你若再胡搅蛮缠，别怪我一纸休书，让你滚回魏家。休书？不知世子要以哪条契出治我的罪啊？世子夫人出嫁前为侯府太夫人守孝3年，这可是3不去啊，不能休妻呀！哎呀，是啊，看看太像话了。成婚3年，无子便是现成的理由。世子3年来夜夜宿在西平巷外宅，连我竹风院的门槛都不曾踏进。我一个人如何生孩子啊？3年未圆房，难怪世子夫人至今无子。西平巷，那可是新娘子抬出来的地方。魏家刚出事儿就急着迎娶新人，这世子也太不地道。是啊，最是今日大喜，你这般失态，
还有没有点当家主母的样子？我不过就是纳了个妾，越不过你主母的位置。你胡闹什么？有人看个笑话。世子言外室做平妻，才是京城最大的笑话。世子既要迎娶新人，那我便成全你们。这是和离书，你按个手印，从此我们两不相干。你想扶谁做正室都行。京都学馆从未有过和离的先例，更何况月障还在狱中，我们侯府绝对做不出如此落井下石之事。魏家与侯府有恩，如今魏家刚遭难，我若签下，恐怕明日就要遭御史弹劾。世子，魏家流放的消息也该传进来。世子，果然来了，侯府怕受牵连，定然会答应。你是我夫人，我尊你敬你，如今你要胡闹，我也随你。你为老夫人少孝3年的情谊，侯府记着，这和离书就当全了过往情分。来人，来笔墨。世子不必冠冕堂皇，因为何故，你很清楚。他知道了？不可能，这消息刚过来。魏云兰，我只是如你所愿，你别后悔。我的嫁妆都在这儿了，晋阳侯府祖上积累也还真不少。当年若非我父亲上书力保，这些早就充了国库。晋阳侯忘恩负义，那我就收点利息。也不知道他们看到这些会是何表情。锅碗瓢盆、肉菜调味，都是流放路上最需要的。拿走，统统拿走。可惜大厨房在准备婚宴，不然也给他搬空。这表面什么东西我都没动，但香笼里都被我搬空了。小姐，魏家已经没了，您这又是何苦呢？吃吧，罪臣之女，跟着你我也算倒霉。上辈子孙嬷嬷在我娘家人都离世后，肆无忌惮的虐待我。孙嬷嬷，你可是我娘家带来的陪嫁，如今看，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嬷嬷无需再劝，我去意已决。嬷嬷，这是你的卖身契，是选择留在晋阳侯府，还是离开，嬷嬷可自行决断。还有司库和竹风院的钥匙，都留给孙嬷嬷保管吧。小姐你放心，奴婢一定照顾好小姐的嫁妆，等你回来取。怎么走这么急啊？连个嫁妆都不差人抬走。魏家牵扯到监视府旧案，被圣上下旨抄家流放，他怕是知道嫁妆搬走了也守不住。侯夫人，这是奴婢的卖身契，还有竹风院和小姐司库的钥匙。钥匙就由你保管了。房契地契，如假包换，我们不收。姑娘，咱们不收这些东西，你得去牙行。牙行流程太慢了，我今日就要现银，死到还请掌柜的你给估个价。多了，这样就行。4000两不要，要2000两。是2万两，我这个东西加起来至少值2万两。2万两，姑娘，这些地契房契在我们这儿就值这个价。掌柜的是看我急于脱手，就故意压价。姑娘若是不信，你出去打听打听，我们福元号在京都是最大的铁大行，我们能给的价就是市场最高价。是他，天书阁阁主。前世听闻蛮族攻陷大辽，天书阁一直极力的救国救民，想来阁主也是忠义之人。姑娘冒犯。阁主，我有笔生意，不知阁主感不感兴趣？主子，
这位是晋阳侯世子夫人魏氏，前来典当陪嫁的步子田庄。我也不是晋阳侯世子夫人，早在半个时辰前，晋阳侯世子的喜宴上，我们已经当众贺礼。你是魏茂林的女儿？正是。跟我来。魏家下狱，晋阳侯府逼迫你和离。那倒不是，是我主动提的。魏家遭难，我身为魏家女，愿与娘家共进退。魏家到底是被孤连累了，一律按照比市面高一成的价格换成各钱庄通兑的银票，另外再兑些散碎银子给他。是。我果然赌对了。我真正想跟阁主谈的生意是，我用兑出的银钱换一件刀枪不入的贴身软甲，3把便于隐藏携带的兵器，还有一对护送我们前往北关的天书阁护卫。你从哪里得知天书阁？城南有许多残兵老将，孤苦无依的。我随爹娘去接济他们时，听他们说起我。他们即便知道天书阁，也不认得我。你怎么知道我就是阁主？当然是我前世做游魂时得知的。我看掌柜的刚才对您态度恭敬，贸然猜测，没想到猜对了。他没人出谷，我答应你。多谢阁主。请。主子，将魏姑娘来过这里的消息捂好，我要停住半日。是。啊，让羽西带人暗中跟随流放队伍，保护魏家人平安抵达北关。是。夫人，不好了！慌慌张张，成何体统？还嫌侯府的笑料不够吗？哎呀，咱府上库房失窃了！什么？这库房里的所有东西啊，都被搬空了，一个香笼都没留下来啊！这怎么可能？走去看看。侯夫人，您的小厨房也失窃了，小厨房也失窃了啊！什么都没有了。小厨房里最值钱的不过是鱼翅和燕窝，比不得库房。快，先去库房看看。哎呀，这还是咱们家库房吗？是啊。怎么什么都没了？难道是被魏氏那贱妇搬走了？啊，不对，她离开时只背了一个小包袱，许多宾客都看见了。今日府里张罗的人手，一半都是薛家派来的，加起来足有50人。好个薛家，来这么多人，竟是为了做贼。但搬走那么多东西，侯府上下竟无人察觉。夫人，听闻那薛家兄长善用奇门之术啊。没错，上月薛氏的兄长向圣上进献龙纹时，滴水变出龙纹。哼，这等把戏倒让他们玩到侯府来了，盗取婆家库房，岂有此理！怎么办啊，侯夫人？现如今我们就是报官，他也没有证据啊。哼，我明日便将库房对牌交给薛氏，他不把东西还回来，就让他负责侯府上下的花用。什么看中我？刚进门就把管家权交给我，感情是把我当冤大头了。这才一开始，吃穿用度都靠我的嫁妆填补，好像我亏欠了你一样，简直欺人太甚。听说魏氏的嫁妆不少，和离的时候也没带走，不如用她的嫁妆。对啊，走，去竹风院看看。世子夫人，请这边。行。魏家人对他不错，这嫁妆确实丰厚。是啊。啊！是我看不见吗？我也看不见，是我眼睛瞎了吗？什么情况？这里的东西呢？奴婢不知道，奴婢从未私自进入过。胡说！好多人都看见了，魏氏离开的时候只带了一个小包，他绝不可能带走这么多东西。好你个刁奴，竟然敢监守自盗！没有，请世子夫人明鉴，奴婢绝对不敢。
奴婢要是知道这里头空了，怎么还敢带你进来？来人，把监守自盗的刁奴押起来！世子夫人不要！我们家小姐当初得知魏家获罪，就变卖了许多东西，凑了1万两银子给侯爷，托侯爷替魏家打点说情，说不定那个时候都已经空了。难怪他那么坚决要和离，走的时候什么都不带，原来都给了侯府。这侯府也太过分了，怎么总惦记儿媳妇的嫁妆？侯府至少还有爵位在，以后侯府的一切都是我的。听说魏家府宅被朝廷收回，全家流放北关。魏氏和离之后无家可归，只能跟着去流放。愚蠢！世子夫人，那她……看管不力，拉下去杖责20，罚卖出府。是世子夫人不要！世子夫人饶命啊！世子夫人饶命啊！慢点儿。梁大人，您喝口水。我只喝玉泉山的，你这什么玩意儿？娘，我也渴。茶爷，能否给口水喝？孩子口渴了。哦，孩子渴了啊！死去！哼，这流放路上连个打点的家人都没有，还想要水喝？切！哎呀！没事，爹，我能忍。月娥还要乳养孩子，连口水都没有，她要如何喂养孩子？没事，我也能忍。爹娘、大嫂、阿弟、二姐，你怎么来了？兰儿，你怎么穿成这样？谁呀你？你来这儿干什么？官爷，我与家人说2句话，还请官爷通融一下。别带酒啊！多谢官爷。我要和你们一起去北关，我已经和沈峰和离了。是侯府逼你离开吗？沈峰今日迎娶外室做嫔妻，我再留下来也是自取其辱，还不如和你们一起离开京城。我命苦的兰儿，娘，一家人在一起，我不苦。你们几个，明儿太阳一出就给我起，尤其是你，给他们干掉。这么硬，怎么吃啊？爱吃吃，不吃死去。哎，梁公，这是份例，你们不吃就扔一边去。奶水不够，孩子都饿得哭不出声了。兰儿，这可怎么办？我们也自己煮饭。明轩，帮我垒个灶。好嘞。哇，好丰盛啊！哥，哇，爹，哥，这馒头怎么有股腊肉味儿啊？大嫂，多吃点。做了什么？好香呀！我也要吃。二姐，这粥真香啊！阿妹的手艺真不错。吃什么吃？给我回去！
平时什么没吃过，就那么好吃吗？看把这魏家显摆的。杨桃，哎，你们都是流放之人，谁允许你们做饭吃了啊？阿姐，别担心，我来处理。官爷，刚做的。哎，拿走，别来这套。您尝尝。你们低调点，别太出格。好嘞。他不要，我要。梁公，魏家那个女儿啊，是和离回来之人，不在罪犯之列，咱不好管得太过呀。您暂且包容一二，他们能不能走到北地，还两说呢。爹，梁家不对劲，你可知他们因何流放？爹是因为弹劾二皇子母舅遭他记恨，找了个由头惩治。至于梁大人，具体犯了何事，我也不知啊。只知道梁夫人是太后的亲侄女，由太后求情，免了死罪，同我们一起流放北地。前世，薛玲珑与沈风向北关运送军械时，与他们在北关接头的就是梁家人。梁家如今流放北地，会不会是背后之人故意布下的一盘大棋？不会没来吧？何事？天书阁果然言而有信，请问阁下如何称呼？雨期。于领队，我怀疑梁家此去北地，目的并不简单。我希望您可以多多注意，防备梁家。为何这么说？都是流放犯人，官差对梁家的态度也太客气了些。就算是有人打点过，那这准备未免也太充分了。但愿是我多心了。好，我知道了。还有什么事？没了，多谢。真是高手，还是个女子。天书阁未免也太贴心了，这2万两花得太值。行了，别总拿自己当京城的少爷小姐，耽误了行程，拿你们试问。来，月娥，醒醒，该出发了。兰儿，该出发了。哎呀，怎么这么烫？月娥，大嫂怎么了？怕是感染了风寒，这会烧迷糊了。我记得前世薛玲珑曾用酒给发热之人降温，效果不错。可我空间里没有酒啊。对啊，他们应该有。嫂嫂，带好。关大人，怎么了？我嫂嫂发热了。发热？热死好啊！您这有酒吗？我想买点给我嫂嫂用。酒？有哎，不给，不给，多不合适啊！听我说，咱这流放路上死个人是正常的，别因为这样的事儿耽误了。我嫂子不会有事的。娘，用这个酒给嫂嫂分别在脖子、腋下还有肘窝每个地方重复2、3次。那我试试。暂时是个办法。晚上到了客栈，还得求关大人帮咱们找大夫。谢谢你，大嫂，咱们是一家人，不用客气。
掌柜的，哎，来了，去给我找个大夫去。哎呦喂，官爷，真是不巧，如今镇上唯一一个坐堂的大夫，昨个被请去给县令夫人看病了，这没个2、3日他回不来呀。听着没有？大夫不在，明天一早出发，自个儿想办法吧。剩下的人今儿就住这儿啊。掌柜的，那个还有别的法子吗？这附近还有一位赤脚大夫，平日啊就在附近一个村子行医。你们要是着急，不如喊他来瞧。劳烦掌柜将那位大夫请过来。多谢老先生，大晚上特意跑一趟。说什么谢不谢的，你们掏银子我干活。还请你给我大嫂瞧瞧，她从昨夜里开始发热的。这位夫人刚生产不久，伤了元气，又积郁于心，埋下病根。幸好你们及时给她降温，不然发热到晚上，人都烧糊涂了。我给你们开药方啊。不能吃啊！我还要给孩子喂呢。若不及时医治，你怕是连2周都熬不到啊！还请大夫给开药。大嫂，你安心喝药养病，家中我有办法养活。空间里我囤了不少羊乳，够家荣吃上3、4个月了。主子，雨期那边传来的消息。好个梁家！灵一，主子，你亲自去看，看我这慈眉善目的皇祖母何时与老儿搭上的线。是。多年不见，没想到那个怯懦的小姑娘竟有如此决断。魏家多亏有她跟着一起流放。风平，备些婴孩吃食，寻机会卖给魏家。是。老儿近来动作频频，怕是等不及要夺我这位置了。父皇素来偏宠那对母子倒也罢了，没想到连皇祖母也暗中倒戈了。你们想让我死，可我偏要好好的活着。若非魏姑娘，我也不会发现梁家这么多秘密。这魏姑娘还真是我的贵人。大嫂，时辰还早，你怎么起来了？我这身子已经好多了，也有些力气了。昨日那位老先生医术真了不得，我煮了一碗羊乳，正好魏家荣喝。你竟还带了羊乳，真是多谢老儿。这么难吃还做小偷，真是不害臊！我去看看谁是小偷呢？呸！一个下人还敢骂主子！嘿，你算什么主子？跟我去验棺差。原来是有人偷了梁家的东西，被梁家那丫鬟逮到了。偷了什么？2碗鸡汤面和1碗血燕。血燕？流放路上吃鸡汤面也就算了，竟然还是血燕。梁家真是一点都不怕别人发现他们家有猫腻啊！对啊，梁家为何毫无顾忌？前世流放路上的意外，当真只是意外吗？娘，尝尝我做的凉拌野菜，真好吃，竟比我在府上吃的冷盘还好吃。一盘子野菜也吃得那么高兴。娘，这是什么？我也想尝尝。那是贱民才会吃的野菜，咱们可不吃。乖啊！都是流放犯，谁比谁高贵了？住口！我们跟你们可不一样。哪里不一样了？我还以为是京都的贵夫人呢。啊呸！不进，也不过是流放犯。
哎呀，梁夫人，孩子心直口快，您别跟他一般见识。魏家那小子太碍眼了，得想办法除掉他。刘芳对我人多，难免没有旁人眼线，不好做得太明显。等机会。我们是替太后和二皇子去办事的，哪是跟这些贱民为伍的？知道，大局为重。哼，过2日我就想办法除掉他。我看梁家夫妇看阿弟的眼神不善，娘叮嘱阿弟要小心些。这么多人看着，他们不敢做什么吧？除非前世阿弟正是在流民之乱中失踪，不管是意外还是人为，都要早做打算了。这地方好荒凉。这晚上你就住这儿，后面那草棚自己安排。也可以先住这儿。我刚打听过了，这村子里的中青年都被征召走了，剩下的只有小儿跟老弱病残。这不胡闹吗？本来就年景不好，再将青壮征走，余下田地无人耕种，世道怕是要乱呀！圣上真是糊涂啊！嘘，你少说2句吧。若不是你这张嘴给闹的，咱家何至于此啊？皇上的糊涂事，又何止这1、2件？若是先皇当年直接将皇位传给皇孙就好了。娘说的皇孙，可是太子殿下。是啊，太子2岁起便由先皇教养，能文善武，幼学之年便有不俗的政见。若非先皇突然离世，太子还不满14岁，也由不得当今圣上坐这龙椅。夫人，你刚才还说让我少说2句。嘘，我曾祖父说了，太子是紫微星降世，若有太子在，大雍朝可再昌盛100年。我记得我死后不过3年，太子便死在和二皇子与贤妃的算计陷害之中。这一世，如果能劝太子离开皇宫，也不知能否避开这场祸事。娘，你们先吃，我先去打点水。鱼2顿，这是阁主命我送给姑娘的东西，都是一些婴孩的吃食和用品。虽然我空间里存着不少羊乳，但频繁取用，到底会惹人怀疑。天书阁这次真是帮了大忙，多谢阁主，辛苦鱼领队。这些总共多少钱啊？这些你先拿着，不够你说话。魏姑娘不用给银票啊？天书阁做生意都这么倒贴的吗？这是阁主送给姑娘的谢礼。天书阁阁主谢我？告辞。我什么时候帮过他？他还要感谢我？前世天书阁隐忍低调，直到战乱时横空出世，守护苍生。那位阁主倒真是个心怀大义之人。你看那个，好，停，原地休整啊！怎么又休息啊？一点也不累。确实是不累，就是有点晒。等过了前面的月衡山，到凉州地界就没那么热了。真的？祖父常说，凉州以北之所以冷，就是因为有月衡山挡在那里。月衡山是大雍北面的天险，前世北蛮竟能带10万大军翻山偷袭，这山里怕是有内应。好热呀！爹，过来一下，我有事跟你说。
什么事儿啊？金绿转甲，这是，爹，你把这个套在里面。哎，为父又不上阵杀敌，有这有何用啊？您走在前面，与我们相隔甚远，万一遇到事儿，我们都顾不上您。您穿上这个，我们也能安心不少。哎，好，为父一会儿穿上就是。您可别敷衍我，等下我可要让娘检查的。哎呀，好，一会儿换上就是了。管吃！有人说悄悄话，有没有人管呢？跟他说什么了？跟上啊！都打起精神！二当家，查清楚了，下面是一对被押送的犯官及其家眷。流放还带那么多东西，莫不是京城出来的贵人？队伍里边有多少差役跟着？不足30人。那是多少？40啊！4个。让兄弟们准备好，天一暗就行动。好。兰儿，怎么了？娘，我总觉得心神不宁的，总感觉有事要发生。你外曾祖父说过，要相信自己的直觉。月娥，你抱紧嘉荣；明轩，你靠过来些，要紧跟马车。兰儿，你也顾好自己。赶紧起来！不想在这荒郊野岭住的，就赶紧给我起来！麻溜的，听见没有？你他妈谁呀？我是山匪。有山匪！保护梁大人！明轩，娘，4个人。交给你们了，去！保护队，我知道你靠不住，这点小女怂成这样，关键时刻还得靠自己。慌什么？我们只图财不害命，把你们值钱的东西和你们这些小娘子交出来，我们便放你们过去。做梦！就不吃罚去，上！这么水灵的小姑娘，可别划伤了自己。你这么漂亮，何必去受流放之苦？跟了我们大当家，吃香的喝辣的，寨子里的金银随便花。嘿，做梦！臭娘们儿，给脸不要脸！不许欺负我姐！你他妈的！如此神兵利器，在你这小娘皮手中岂不浪费？还不快给老子交出来！小娘们，我弄死你！快住个草！真的敢杀人！二当家，不要让人家帮场！别过来！
我这么厉害吗？定是天书阁护卫暗中出手。喂，快撤！援兵到了！哪儿？就叫来迟！这帮废物！我喊的那具援军来了，声音大不大？呸！怎么样？你们都还好吗？可有受伤？我们都还好，你在前头可有遭遇危险？还好。速速启程，前方10里就是客栈，赶紧走，赶紧走！快！今天多亏了兰儿啊，我们先走，回客栈再说啊。走。梁家不对劲儿啊，官差都偏帮梁家。刚才山匪袭击，我亲眼看到官差推了郑四，替梁家人挡道，就在我面前，郑四就死在斩刀下。爹，娘，我们不能再跟这些人一起走了，因为外曾祖父给我托梦了。我祖父给你托梦？外曾祖父说，我们这一路都将不太平。先是明轩被流民冲散，再是爹爹撞破脑袋，紧跟着娘也病重。总之祸事连连，不等抵达北关，便要家破人亡。祖父可曾提醒你该如何应对？但我觉得，既然外曾祖父给我托梦提醒，一定是希望我们能够扭转局面。我认为，目前最好的办法，就是跟这支队伍分开走。可是，兰儿擅自脱离流放队伍是要被诛九族的，京中还有你舅舅姑母他们，所以，我们不能直接离开，得想个办法让他们认为这是一场意外。爹娘，你们也看到了，这些官差危机时刻只顾着梁家人，甚至拉其他人为梁家人垫背，焉知下次会不会是我们？是啊，其实我今日也为梁大人挨了一刀啊。什么？伤哪儿了？别急，没受伤。我穿了兰儿给的金绿软甲，这软甲刀砍不破，顶多呀也就是有点淤青。幸好我们兰儿啊有先见之明，不然我怕是跟那郑四一样，已经成为刀下亡魂了。爹娘，这梁家人明显不对劲，若是一路同行，知道的太多，怕是要被灭口。兰儿说的对，这队伍我们不能再留了。你再与我说说，你外曾祖父给你托梦的细节。6日内必须留眠，我们可以趁乱脱身，机不可失。先定个碰头的地方，以免真被冲散。但是，要怎么保证全家安全？其实我还有件事没跟你们说。开京城之前，我雇了一队护卫，总共10人，身手极佳。到时候他会跟着我们一家人保护好我们的。我就说今日抵御山匪那般顺利，原来是有兰儿雇来的护卫暗中帮助。啊，我还以为是我厉害呢。这一路多亏兰儿了。娘，你不是陪着大嫂歇息吗？兰儿，这梦是你何时做的？你何离离开侯府，与我们一同流放，是不是因为这个梦？娘，其实我……兰儿，娘知道你有奇遇，但你的秘密不用告诉娘，也不要告诉任何人。娘，我……傻孩子，天塌了有爹娘先扛着，别把担子都背在自己身上啊！这么晚了，怎么还不睡啊？沈郎，我才嫁进来，婆婆就让我管家，可我一接手才知道……沈郎。
这才几日啊，我的嫁妆银子就已经少了2成。堂堂侯府，难道一直要让我拿嫁妆填补亏空？简直岂有此理！当初魏云兰的嫁妆不可能全花了，很有可能是被侯府藏起来了。明日我就将上侯爷誓词，跟我一起开魏云兰的私库，当面对质。启禀殿下，晋阳侯府库房失窃一事，天书阁暗部未能查明真相，请殿下责罚。晋阳侯府查不到，京兆府查不到，就连你们都查不到，这么多的东西，就这么莫名其妙的不见了。侯府怀疑是心腹薛氏娘家将东西偷偷运走，近来侯府开支皆由薛氏负责。薛氏打算明日同侯爷、世子一同开魏姑娘的私库，当面对质。若真是薛氏娘家运走，你们也不会查不到了。而且还有一件奇事，魏姑娘的私库表面上看东西都在，实际香笼里面皆是空的。空的？魏姑娘的陪嫁嬷嬷说，是魏姑娘求侯爷为娘家打点时挪用了嫁妆，但据属下查证，还不至于动用所有的嫁妆。看来这又是一桩悬案。魏云兰，你真是越来越让顾好奇了。莹一，你去放火，烧了魏云兰的嫁妆私库，就让晋阳侯府跟薛氏扯皮去吧。是，殿下。这件事情你亲自处理，切莫再让其他人经手。是。不好了，不好了！竹风院走水了！什么？竹风院走水了？魏云兰的嫁妆，快起来！魏云兰的私库走水了！传令各部，准备离京。此时离京，岂非将权柄拱手相让？5年前巫蛊案，我会以死明志，才保住蛊。如今父皇二弟联手，就连我皇祖母都派亲信假借流放之名北上。北地必有蹊跷，让天书阁暗查便是，何须您亲身涉险？困守京师，终是鱼肉。离了这牢笼，才是真龙入海。哥，时机一到，立刻启程。遵命。主子，事情已完成，整个竹风院都付之一炬。好。魏云兰，离开之前，姑帮你抹去这最后一丝隐患。兰儿，这是你爹昨夜画的鱼图，我们现在就在这个位置。你爹根据地形环境分析，流民最有可能出现在这几个地方。这里是遂江城，你爹的意思是，无论我们在哪里走散，都到遂江城会合。来，收好。那明山那儿，姐，放心吧，这图我都刻在脑子里了，我不会走丢的，不然岂不愧对了外曾祖父的警示？这2日你将我们的计划告诉天书阁护卫，也好让他们到时配合。有家人齐心协力，这辈子定能逆天改命。校长一刻。才隔了座月衡山，温差竟这么大。往年这时节不该这么冷，今年寒潮来得太早了。天象反常，必有大灾，这是你们外曾祖父的训诫。对啊，大灾？什么大灾会有那么多流民？看什
什么看？半个大庸都倒了霉。潞州难民涌入京城，京中粮价疯涨，有的吃就不错了。潞州乃产粮大州，可是百姓们为何要在秋收时节逃亡？除非是突发的灭顶之灾。娘，潞州爆发何等天灾，会使百姓连秋收都不顾，立刻逃灭。潞州地势平坦，也没有大江大河，不是洪水，难道是地龙翻身？倘若真是地龙翻身的话，恐怕要比流民危险得多。看来计划得变了。大嫂，这里是应急的物资和钱财，你随身携带，就算是夜里睡觉也要带上。还有，这几日路上你就别带着嘉荣下车走动了。流民会提钱，我们可能会遇到地龙翻身。娘，我去净手，很快回来。于领队，何事？于领，计划有变，现在的流放队伍不安全，我们家想要跟流放队伍分开走，就在这几天。我知道可能会让你为难，你放心，价钱好说。还有什么要求你尽管提。不是钱的问题，你们跟流放队伍分开走，反而方便保护。只是流放之人不可擅自离队，否则牵连久坐。所以我们会伪装成意外的样子，意外这几日就会发生。届时如果我们家人走散，还请于领队安排人手分别保护。意外？没错，我们推测潞州有可能发生地龙翻身。什么？我有7、8成把握，还请你告知天书阁阁主，叫他早做准备。阁主远在京城，你为何要特地告诉他？我知道天书阁神秘又强大，阁主胸怀宽广，心系百姓。倘若他能早一些知道，或许能救出更多的百姓。他如此赞许阁主，阁主知道了肯定高兴。好，我知道了。多谢。今夜停在城外，2天后再出发上路。梁公，您这边请。走吧。姐，你看，官差又带着梁大人一家进城了。你傻呀！城内房屋密集，若真是遇到地龙翻身，城外可比城里安全。这什么水啊？怎么全是沙啊？刚才井里打的水。那怎么那么多沙啊？你看看，嘿，井里漏沙了吧？这井水有沙，一碗群鸟离巢。娘，别搬了，先给家荣出点米粉吧。大嫂，你坐车上，包袱随身背好，抱紧家荣，要出事了。你有没有感觉地面在晃呀？哪儿有？地龙翻身了！地龙翻身了！怎么了？这是？不必跑！跑什么呀？进去城里才危险呢！我们在城外面，什么危险？都站住！娘，别去，姐，放心，快走，快走！哎呀，别拿了，走！姐，咱们也赶紧走吧。不，老二，你先去，去找你娘他们会合。我再等等，
在水世界里看。爹，现在没人看着，还是按计划来，我不宜太早脱离差役的视线。别担心，你和你娘先走，城中还有的乱，不缺机会。爹，有2位天书阁护卫跟着，必要时刻可以让他们配合您行动。好。怎么不见天书阁护卫的影子？该不会出什么事了吧？鱼领队，魏姑娘，主子让人为您准备了2匹骏马。骏马？您给出的消息帮了主子大忙。你是说地龙翻身？即便事先稍有准备，仍有10个州府受灾，累计百姓数10万。行动吧。是。老先生，我们途经此处，想打些水。进来吧。谢谢。这粮食只抢收回来不足4掌，唉，这税粮若照往年上缴3成，咱们手里剩下不到1成，别说熬到明年，就连入冬都熬不到啊！这世道可叫人怎么活呀？再等一等吧，备不住过2日就有减免税粮的旨意下来啊！哎，李正叔，你别再让大家白日做梦了。前几个月潭州遭了水灾，颗粒无收。朝廷也没减免潭州赋税呀，咱还能比潭州严重？要是先皇在该多好呀！听闻这太子是先皇亲手养大的，太子继位能像先皇一样体恤百姓就好了。哎，不知太子何时才能……是。你们这也是一夜没睡吧？前面的路啊被山石堵住了，估计啊得几天才能开通。你们若不嫌弃，不妨在村子里面短暂休息，再上路。多谢阿伯。此时距离太子过世只剩不到3年，若是太子能离开皇宫，或许就不会被谋害了。太子若不死，也许不会有北蛮入侵。可我远离京城，又如何能联络太子啊？陛下，京城里传言很凶。说地龙翻身乃天谴京上，流言不息，恐怕要引起动荡啊！禀陛下，先帝在位时大有繁荣昌盛，如今不到10年，就祸乱不断，风雨飘摇。在最近的泸州、通州、遂州已经绝收，百姓已全部逃往别州。可边关粮草吃紧，那么其他受灾州府再减税，如何支撑前线？受灾赋税不减反增，如何安抚百姓？除非陛下效仿先皇，下罪己诏。你放了，忘了御史台魏大人的下场。够了，以为朕不知道吗？陛下息怒，父皇息怒，此乃天灾，怎能赖在父皇身上？可惜一群大臣还不如吴2名势力。不过几位大臣说的也有道理，若要加征税收，确实要安抚百姓。巫蛊之术有违天和，想来上苍问罪，问的也是那有罪之人。我说的有理，来人，传太子来。当年皇后行巫蛊之道，上天震怒，大有灾祸连连。果然，一切如我所料。我这自私愚昧的父皇推我出来挡枪。父皇，儿臣愧对天下黎民百姓，愧对父皇。儿臣今日愿父皇罢黜儿臣太子之位，以求平息上苍之怒。这好个愧对苍生啊！好啊，既然你这么说，朕就随你愿，罢黜太子之位，贬为幽王。即刻起，南往幽州。儿臣谢父皇恩典。他去幽州怎么行？北京还有我的布局。父皇，
幽州天罡皇帝云，他恶勾结逆党，私养兵马。老二，流亡就藩乃朕之路，你再聒噪，便去幽州给兄长分担。幽州是封地，更是牢笼。你若敢养私兵，通逆党，朕有的是法子，叫你死在此。儿臣谨遵父皇教诲。开饭了！多谢，多有叨扰，还请收下。哎呀，不用，这粗茶淡饭的不值什么钱。这3年你们在外面赶路啊，也挺不容易的，拿着吧。你们慢用。哟，吃着了！边关战事吃紧，今日朝廷要加收1成赋税，把你家的粮食交出来。官爷，二位官爷，遭遇大灾呀！这粮食只收回来3成，朝廷就要4成的赋税，我们哪儿弄那么多粮食去呀？哎，通融，老子拿往年的余粮来抵。这哪有余粮啊？这粮食本来就不够吃，这谁家还能有余粮？是吧？好，官爷，给你脸了是吧？不许打我爷爷！杀人了！大树村村民杀人了！你们给我等着，一个都跑不了！我不是故意的，不是我杀的。这可怎么办呀？听我说，不怪你，你没有杀他，是他自己摔死的，是他该死。真的吗？真的，你只是为了保护爷爷，保护亲人，你很棒，很勇敢，是老天让他死的，记住了吗？你们走吧，离开这里，留下来没有活路的。是啊，李正，我们走吧。走，往哪儿走啊？远走他乡，哪怕落草为寇，总比留下来等死强啊！我们抢收的粮食还不够交赋税的呢，留下来就是个死啊！是啊，李正，真是官逼民反，连个活路都不给老百姓留。那是李正家的仓库，正好，我空间里还有厚衣服和粮食。阿伯，您快去看看！怎么了？我刚看见您家仓库哪发出亮光，不知道怎么回事，咱们去看看吧。布，好多布啊！粮食，好多粮食啊！爷爷，我们有救了，我们不会都死在山上了。是啊，苍天有眼啊！主子，雨琦的消息。我若留在宫中，3年后会死。地窖里莫名出现物资，这小姑娘真是越来越神秘了。吩咐下去，我与影簪交换身份，
今晚就还。是。不道个别再走吗？不用了，反正他们今天也要进山了，趁他们还没起，我们先走吧。要是有匹马就好了，我们的马可能被盗匪骑走了。他们可真会偷。我们的马跟昨天的官差是一伙的。官爷，您这马不错呀。打哪儿来的？到哪里去啊？回乡省亲，途经此处。有问题吗？那个先前地洞慌忙逃出屋舍，弄丢了。嘿，丢了？包袱里是什么？打开看看。哎呀，就是些换洗衣服和干粮。打开看看。别让你打开就打开，赶紧的。哼，让你爷动粗啊！我自量力。在下萧护。认识。这是我们天书阁新派来的护卫，之前的尹三有别的事情离开了。萧护卫，幸会，往后还要劳烦你，辛苦了。姑娘客气了，我是萧逸，厉雨逸。凤凰熠熠，百鸟之王，虽遇困厄，终有翱翔。他认出主子了。魏姑娘，我只是区区一护卫，怎会有那般高远志向？你是不是？不好意思，我只是刚刚看到你，又听到了你的名字，忽然就想到了这句话。也许是想起萧皇后了吧？母后姓萧，所以我选了萧氏做假名。没想到她竟能说出这番话，她果然不简单。走吧，我和家人约好了，在燧江城会合。看来这次地洞也波及了燧江城。你去找一间客栈，多订上几间房，够我们一家还有你们的人住。我先去四处转转。我去吧，萧护卫，你保护好魏姑娘。走吧。我空间里的棉衣粮食原本是为了到北关给家人用的，现在都给了村民，我得想办法再囤些物资。我怎么忘了，遂州最有名的正是瓷器，上好的瓷器难在运输上，可对我来说小菜一碟。你怎么还跟着我？不然呢？萧护卫不是暗卫吗？你专业吗？这里有没有其他人？自然是明卫更方便。可我要办点私事儿，你去喝点茶，打个架，我办好了叫你。行。有了上好瓷器在手，到了北关，何愁赚不来银子？流放路上，他买瓷器干什么？出去！出去！啊！
叫花子也敢来我们房间？哼，碰坏了我们瓷器，卖了你也赔不起。谁是叫花子？我是来买瓷器的，还要把客人往外赶的。我们冯记的货专供权贵，你不配。上赶着不是买卖，岁周又不止你们一家伺候。哎呀，维远镖局也不接我们这一单，再问问东街那些行商。这幼稚花纹一点也不是冯记啊！掌柜的，哎呦，这位客官，哎，对不住了，这几日啊，小店正在歇业清点。无需多礼。哎呦，掌柜的手中可是有一批货着急出手。是啊，地洞震坏了窑炉，我们急于回笼银钱，修缮窑炉。我正打算入手一批瓷器，不知可否先看看你们家的货？哎呀，当然可以呀！店里啊有少量的存货，来，你先看一下，我们在城外有一个仓库，随时可以带您去看。您也认得这个瓶子？刚想在别的店看到过。公子是在冯记瓷号吧？本人姓冯，这冯记瓷号大掌柜就是我们以前窑厂的学徒，师从我祖父。别的不说，我向你保证，我们的瓷器质量绝对不输冯记瓷号。店里的货质量可以，带我看看仓库的货吧。满意的话，我全都要了。全要了？哎呀，好。年轻啊，你看这些货，质量上乘，不过这价钱嘛。哎呀，您放心，如今这天灾之下，道路难行，瓷器运输劳心劳力。若不是遇见您肯全收，我这铺子怕是要完了。如今我少赔些，8000两，全拿走。您是看我不懂行啊？不是，我这已经赔钱了。您这质量上乘，成本价也要12000两了吧？啊？这样吧，我给您15000两。您这仓库暂时用不到了吧？我租1个月，1个月后仓库还是您的。恩人，掌柜的，你这是干什么呀？在商言商，谁都有遇见难处的时候，我也不能趁人之危嘛。公子啊，这样，以后你需要瓷器，尽管来找我，我一定保质保量，先给您。这是15000两，您点点。哎呀，您等等啊，我把租赁文书和购货印契准备好，咱们等会儿茶楼见。收！哇，我还以为要一个一个收呢，这效率提高了不少啊！哼，他不会是专门来做善事的吧？冯掌柜人不错，这批瓷器质量上乘，带到北地售卖赚翻了。不是，你就是这么保护雇主的？那怎么了？这里没有认识的人，贴身保护更安全。这一回说京中之事，当年皇后行巫蛊术，为苍天不容，遂天降责罚，导致大雍灾祸频频呐。太子自觉愧对百姓，自请废黜太子之位。那陛下可曾答应啊？且说陛下不应，但太子坚称德不配位，必有灾殃。他愿废黜太子之位，前往灾区尽一份力，好将功抵罪，平息天怒。
说来也巧，诸位可知巧的是什么？什么呀？陛下刚将废太子的旨意颁下，咱们遂、陆、齐3州的地龙之怒就彻底平息了。你说谁？自古以来，只听说过天灾之后皇帝下罪己诏，头一回听说太子下罪己诏。这不是皇帝的遮羞布是什么？你可真敢说！不要命了？你会出卖我吗？我当然。当然不会。天书阁阁主怀恻隐之心，行仁义之举，以苍生为念，以疾苦为友，乃民间之楷模，人风之表率。有这样伟岸的阁主，你又怎么可能？我说你们阁主呢，又不是夸你，你脸红什么？与有容焉啊！与有容焉。魏姑娘，你母亲和大嫂到了。太好了，我们这就回去。娘，大嫂，你们这一路都好吧？兰儿，我们都好，你也好吧？我们遇见了难民，他们见了马车就要抢，多亏了你顾的护卫，带着我们从难民中冲了出来。没事就好。你爹呢？他还没有跟上咱们。我还不知。放心吧，已经脱身。我们之间有损通信，我接到消息，魏老爷在城中借流民之乱，安全脱身。如果顺利的话，今夜就能到达。那阿弟呢？有他的消息吗？暂时没有。阿弟比爹爹更早脱身，他不会遇到什么事了吧？别多想，你已经做了最充分的安排，明轩一定会没事。兰儿，娘，爹，哎呀，他爹，我回来了。这是怎么了？他是跟着魏小公子那一路的，他们遇到了埋伏。我阿弟呢？他还活着吗？我们遭遇难民抢粮，途中又出现马队专路难定，公子与十一下落不明。那些人骑快马断草，属下负山难追，只好赶来报喜。我们明明没有走上辈子的老路，为什么明轩还会走散？对不住，都怪我们没保护好魏小公子。不怪你们，你们定也拼尽了全力。赶紧找个大夫看一下吧。为什么偏偏是明轩？难道不管我如何努力，都没有办法与命运抗争吗？你已经改变了很多人的命运。抱歉，让你们也损失了一个护卫。你们已经脱离了流放队伍，就算走散了，也可以把他找回来。你说的对，一切都在向好，我不该回血。十二叔，那些人训练有素，像是军差或是私兵，为首几人的靴子上还绣着这样的图案。好像在哪里见过。冯骥慈号？什么？今日你去的冯骥慈号，他们的徽记就是这个图案。你跟踪我？我们今天是在冯骥慈号外面分开的，他们牌匾上挂着一个徽记，就是这个图案。哦。通知其他人，顺着这条线索，全力搜查下去。是。啊？你在天书阁里的位置比鱼领队还要高啊？差不多。
放心，天书阁一定会尽全力找到魏小公子的下落。多谢。可有我阿弟的消息了吗？他被抓去了一个撕开的矿上，这矿有古怪。什么古怪？冯继慈号对官府的备案。这是一座煤矿，但产煤量却很低。冯继却在有了这个煤矿之后突然暴富，而且与官府的关系甚笃。煤矿的位置在哪里？连州，前世连州似乎发现了铁矿，是铁矿，煤矿只是幌子。难怪天书阁侍卫前去探查，发现他们守卫森严，甚至在后山豢养了狼群。可朝廷严禁私自铸铁，他们就算有了铁矿，也没人敢买啊。这我就不知道了，但我要先找到我阿弟。兰儿，爹，兰儿，虽然我们借地洞离开了流放队伍，但还是在2个月之内必须赶到北关，否则京都你舅舅攻无他们。我知道，我已经修书一封，由驿站送往京都，并明因地洞与流放队伍走散之事。我们绕行遂州已经耽搁了路程，你们乘马车先走，我找到阿弟就去追你们。没事的，我请萧护卫。萧护卫人呢？魏姑娘放心，我们的人可分成2路，分别保护你。好，我正有此意。可是，爹，找到阿弟以后，我会骑马快行，一定能追上你们的。我们有损传信，可每日报平安。放心吧，爹。好，兰儿，你一定要小心呐。你怎么神出鬼没的？你想好了吗？打算如何救出魏明轩？我混进去，找个机会带阿弟出来。就怕是肉包子打狗。你才是肉包子，那你有什么办法？天书阁在民间还有些影响力，若他们真是撕开铁矿，我可联络清河帮、沧海盟，将他们一举拿下。冯继竟然攀上了老二的关系，老二知道这铁矿吗？所以还需要一个内应。我去，待我打探好虚实，你们再攻进去，咱们里应外合。深入虎穴，你知道那有多危险吗？抱歉，一时失态。本来就是为了救我阿弟才把你们牵扯进来，没道理让你们去冒险。好了，别磨蹭了，就这么决定了。我就去扮作男子难眠，然后找机会被他们抓进去。万事小心。快起来干活！萧逸手段不错，还真让我混进来了。快点，先卸货，再登记，然后立刻给我滚回去干活。明轩，阿姐，你怎么来这儿了？这里不方便说话，一会儿去那边矿洞找我啊。别拖了，登记完赶紧滚！别磨蹭，快来帮忙！愣着干什么？要不是看你年纪小还识字，你也给我搬石头去，赶紧写！我说他没说你是吧？哥，我肚子疼，你先帮我记一会儿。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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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怎么来了？当然是为了找你的。这矿山的情况你知道多少？姐，你猜，
这铁矿是卖给谁的？卖给谁的？北蛮。什么？这是叛国？难怪前世北蛮攻破大庸，势如破竹。此事我需要跟所有人商量，你就在此处，尽管其变。如果你害怕的话，姐，我不害怕。虽然我不知道萧护卫是谁，但是我相信能保我平安。好样的，而且定不会辜负你的期望。察罕千户，据我所知，我们给你的铁矿不少，可这2次你们给的铁器是越来越少，上面可是很不满意呀。你们的铁矿纯度越来越少，提炼出的铁少了，打出的铁器自然就少。你把头转过来。拿块布把他脸擦干净。他是魏明轩，魏梦离的小儿子，给我抓住他，打住他！站住！站住！站住！你是怎么混进来的？果然，魏明轩是太子的太子，太子都被贬至幽州了，怎么可能还有太子？怎么了这是？都说蛮人身高体壮，又善骑射，若得金铁锻造假刃，大庸就是祖上鱼肉啊！若我能用空间将铁矿搬走就好了。将铁矿收进空间，收进空间。成了，好像真的要将这铁矿搬空了。不好，山崖要塌了！都别走啊！都别走！我们是来救你，快走！我姐姐还在里面。快走！我去找她。主子别去！快走啊！不会的，你有这么多奇异之处，你不会就这么……灰姑娘，空间竟然变大了，竟然连一座铁矿都能装得下。看来是抽取铁矿耗费了太多精力，所以我才会头晕昏厥。不过换来空间变大太值了。我昏迷了多久？明轩一定担心死了。魏姑娘，你醒了。阿姐，你终于醒了，你可吓死我了，我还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好了好了，姐，我这不是没事吗？你先回去，我有事跟小护卫说。行，你是不是饿了？我给你准备点吃的。你先说吧。我看你进了矿洞之后，矿洞里发生了什么？为何会发生坍塌地动？他果然怀疑我了。我想告诉你的是，不管你有什么秘密，我可以对天发誓，你都可以放心，绝不窥探你的秘密。谢谢。对了，那个铁矿山怎么样了？察罕千户放心，这次地洞会把以前的痕迹全部破坏，以前的事儿更不会有人知道。我们只需要再抓些矿工，重新挖矿就行。大人，金策，这里已经没有铁矿了。
怎么可能？胡说什么？大人，不好了！以四彩铁矿一番地动之事，已经在民间传开了，已经800里加金，将此事上报给朝廷了。一日的祸，自己承担。哎，都给我滚！是。哎呦，不！这事要是在朝堂传开的话，二皇子和太皇太后一定会把我推出来顶锅的呀！呀！私自开采铁矿，并卖给北蛮，乃叛国重罪。皇帝为了保住太后和二皇子，把梁家推了出去。梁家满门抄斩流放。流放那一路，看给梁家狂的，连押解官都对他们恭恭敬敬的，看着就来气。落到今日，也是罪有应得。可真正的叛国贼，还在逍遥法外。这大庸，从根上就烂。不，太子才是大庸真正的天子。你如此看好太子，可是他现在被贬幽州，连太子都不是。我相信外宗祖父的启示，唯有太子能救大庸，救百姓于水火。现在只是暂时离开困住他的牢笼，他日他必将潜龙出渊，重振山河。能让我们助太子，在他日能重建这破碎山河。铁矿虽被挖完了，但这些年北蛮私铸的兵器肯定不少。若留给蛮人，将来都是刺向我大庸黎民的利刃。那阿姐的意思是，把北蛮铸好的兵器给抢回来？不知天书阁可有派人盯着那查罕千户？若是跟着他，说不定还能找到尚未交付的军械。太好了！若是能缴获那批军械，无论是留给太子，还是交给天书阁，都是有利于大庸的天下，都是一把利器。你如此信任天书阁和废太子，我看人的眼光不会有错的。我若不信任他，又怎会将身家性命交给天书阁？我萧逸在这里代表天书阁承诺，绝不负卿。那让我们祝接下来的行动一切顺利。不是我们，接下来我会托付2位天书阁的护卫，护送你快马加鞭的去追上爹娘。为什么？姐，你不带我？这次发现矿场，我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宁轩，我不听！明轩，你给二皇子栽了这么大一个跟头，你确定他不会报复你爹娘和你在京都的姑父姑母？啊，在我手里栽跟头？私采铁矿这件事，可全都是你的功劳。你爹年纪大，你娘和大嫂都是女子，还抱着一个才满月的女娃，你不如去看顾着他们，也好让你姐没有后顾之忧。我这么重要啊？我不在，你就是家里的顶梁柱。姐，你放心，我一定会照顾好家人。你去做你当做之事吧。这偌大的侯府竟然是个空壳，1分钱没有，还处处赔本，怕是把我的嫁妆银子都搭进去都不够他们挥霍。娘子，给我支些银钱，如今有个机会活动活动，夫君我就能掌握实权了。钱！你们侯府的人就知道伸手问我要钱，我上辈子欠了你们的吗？你，玲珑，你什么时候变得如此恶俗市侩了？简直像个泼妇啊！我恶俗，我泼妇，那你们侯府别伸手管我要银子，拿着我的嫁妆往你们脸上贴金，你们侯府可真要脸啊！我说什么？你打我！若不是你娘家人搬空了侯府，侯府何至于捉襟见肘？这是自作自受。世子，宫中来人，传二皇子口信。简直不可理喻！
你好好反省吧。哼！不知二皇子有何事下？二皇子有批货，在北境压着。这批货很重要，只能交给心腹之人。梁大人出事儿了，二皇子最信任的人就是沈世子了。不知沈世子愿不愿意前往啊？这么远？是极重要之物。沈世子若是办好此事，便是从龙之功。微臣愿效犬马之劳。二皇子果然没看错人，沈世子尽早启程吧。是。别哭了，刚才是我不好。二皇子对我委以重任，我就要启程前往北关了。只要办成了此事，那便是泼天的富贵，以后再也不会让你受这份委屈了。真的？还疼吗？那我等你早日回来，魏云兰，我一定会得到你得不到的荣华富贵。天枢阁得到消息，二皇子派来交接这批军械之人，这2日就会赶到。你知道来的是谁吗？是谁啊？沈峰。虽然没了我的空间，但沈峰还是走上了前世的老路，不过却比前世早了很多年。二皇子这次是急了。你干嘛这么看着我？我与沈家早已恩断义绝，再见面就是仇人。别误会，我的意思是怕他认出你。这次行动你就别参与了。那怎么行啊？我还想趁机搬空北蛮留下的军械呢，大不了我躲他远点就是了。萧领队，探查到守卫薄弱地方，我们可以跟着他们的人进入红阁关键区。相信我，遇到危险一定先保护好自己。集合！快快快快！走！这是数量，可以将你的人清点了。进来，进来。沈世子爽快啊！等等，等等，不会吧？你们的银子重量不对，不可能。拿上来。啊！大人，这银子居然缺斤短两，一次称好。重新称量，少了的我亲自补给你。行。我跟你讲啊，我刚刚偷拿1两白银，我以为被他们发现了。哎，你猜怎么着？结果这批货它本来就缺斤少两。哎，你看，我肚子疼，来帮我抬一下。是吧？大人，刚才搬箱子的人呢？有没有看见一个这么高、瘦瘦的、格外白净的人？我们没有看见。是我眼花了。之前扣下的那批军械，今晚就运回王庭。是。我有一种直觉，这里不止这些兵器。
外曾祖父说过，人要相信自己的直觉。哼，把你们的兵器都搬空，还有这5万两雪花银，是卖国的银子，可不能便宜了北蛮。算了，北蛮的历史，给他们留2天。好，兵器呢？我们扣下的兵器呢？属下不知。这里刚才有人来过？刚才那么多大庸人来过呢。这是沈世子的东西。就这样的大庸人，跟我玩黑吃黑？叫上人，我去追。是。沈风，这就是你叛国的下场。哼！启禀主子，沈风离开没多久，察汉千户突然点齐人马要去追击沈风。我们现在要动手吗？定是那小狐狸动手了。让我们的人马分成2队，一队扮作沈风的人去拦截察汉千户，另一队扮作察汉千户的人去追击沈风，一定要阻止他们见面。是。你究竟做了什么，能让他们这么快反目？你没事吧？烧火破防。我怎么又昏过去了？这体力也太差了。让我盘点一下。兵器2000余件，白银5万两，粮食1000担，收获也太多了吧！这是在做什么美梦呢？小虎哎！哦，魏姑娘，你醒了。起来喝药吧。我没事。这是补气血的，大夫说了，就是因为你精气消耗太大，精气神不调，所以才昏迷不醒。多谢。对了，你们习武是不是除了强身健体，还可以提高精气神啊？当然，习武不仅可以强身健体，活络气血，更能让周身经脉畅通，提振精神。那我这个年纪习武会不会太晚了？当然不会，我可以。太好了，你可以让于领队教我。他功夫哪有我好？魏姑娘，你找我。于领队，你可以教我功夫吗？当然，酬劳另算，不会让你白辛苦的。这不是钱的事儿，主要我得请示阁主。应该的。应该的，应该的，还应该的。怎么了？千户，大庸给我们的5万两银子没了，还有我们从大庸买来的粮食，全都没了。我们中计了，调虎离山，好你个二皇子，好你个沈风，绝不会饶过你们！不能放任沈风就这么离开。二皇子囤积了那么多兵器，
只会危害大雍。我们的人假扮成北蛮人，追击沈凤，把他吓得够呛，紧赶慢赶的往二皇子藏匿兵器之处赶去。如果我们能截获兵器，交给太子，再把流离失所的难民也迁往太子封地，就能救下这些难民，也能增强太子的实力吧。毕竟现在的朝廷根本不顾黎民百姓的死活，我亲眼看见官逼民反，老实巴交的农家汉被逼得只能上山为寇。是啊，大雍百姓踏实肯干，但凡有条活路，谁愿意背井离乡？你也觉得？但只怕太子也养活不了这么多流民啊。幽州可不是什么富饶之地。车到山前必有路，太子是明君，必有贤士愿意归顺，出谋划策。有你这般信任，为我筹谋，我怎敢负你？魏姑娘，我接到消息，魏小公子已经追上魏老爷、夫人他们，不日便可顺利抵达北关。边关苦寒，我没跟着去，也不知他们。魏姑娘放心，我们阁主已交代人在北关接应他们。真是太感谢你们阁主了。谢什么？魏姑娘也帮了我们阁主很多。对了，习武之事，你们阁主同意吗？我们阁主说，我功夫不如萧护卫，怕我误人子弟，所以命萧护卫亲自教你。对，没错。不用吧，我只是个新人啊。越是新人，才越不能马虎，打好基础最重要，是吧？对。那就辛苦萧护卫了。不辛苦。走吧，我带你去个地方。这是什么地方？你带我来这儿？这是……你说过，什么都不问。我不问。有了这些，我们可以直接召集人马，去把沈凤手中以及二皇子囤积的兵器全部吃下。装备到幽州或是天书阁，若北蛮大军来犯，定能守护大雍河山。有太子在，一定不会有前世国破家亡的悲剧。我答应你，哪怕我死，天书阁也会带我继续守护大雍。哎呀，真是富贵险中求啊！二皇子给这差事，我真是拿命办的。这北蛮人也太不讲道义了，给了钱了，还想要把兵器夺回去。禀世子，后面有一群绿林人，似乎正在追赶我们。什么？他们想干什么？快，加快速度，抓紧时间赶到军械仓库。是。撤。是。没人了，刚才我怎么觉得这有个人似的？这么多兵器，这就是二皇子私藏军械的仓库。他在找什么呢？找到了。账册。
原来二皇子早就暗中勾结北蛮，出售盐铁，私藏军械，为虎作伥。为何不杀他？你可是对他余情未了。自然不杀。这里有这么多兵器，还请萧护卫来带天书阁的人帮忙搬走。至于为何不杀，搬完后我再告诉你。谁把仓库搬空了？二皇子不会放过我的，他会杀了我的，这是怎么？没丢，这册子没被拿走。是啊，他们是洛林中人，这册子对他们没有用。他们拿在手里就是烫手山芋，拿在我身上就不一样了。这玩意儿能保我性命无忧啊！二皇子这些年中饱私囊，已经私自卖了这么多盐铁。他身为皇子，竟然公然勾结北蛮，全然不顾大勇与北蛮的血海深仇。你说我们把这些账册送到皇帝案前，他会相信吗？大概不会吧。皇帝自诩明察秋毫，自以为是，加之偏爱二皇子，恐怕只会遮掩其罪。我也是这么猜的，没想到萧护卫跟我猜的一样。我是因为有前世的记忆，那他呢？萧护卫好像挺了解皇帝的。啊，天书阁虽是民间组织，也需关注朝廷动向，关注的多了，自然有所了解。所以我今天不让你杀沈峰，并非对他余情未了，而是要让他成为悬在二皇子头顶的一把剑。我拿回来的是账本副本，原版在沈峰那儿，他弄丢了二皇子囤积的军械，回去死路一条。你猜这丧家犬会不会咬着账册当保命符，反口去威胁二皇子？妙计！二皇子得知军械一事，这账册还能成为沈峰威胁他的把柄，他怕是昼夜难安了。不妨再誊抄几份。太后素来贪权，二皇子的旧家又虎视眈眈，倒不如我们把这烫手山芋塞给他们，且看这群豺狼怎么私有。届时二皇子腹背受敌，定会方寸大乱。到时候不用我们把证据送到皇帝面前，皇帝自己就会怀疑。他刚愎自用，不信谏言，却最信自己明察秋毫。等他醒悟，待他亲自揭开这脓疮，才知道什么叫诛心之痛。怎么感觉他每每说起皇帝时，就有种难以言说的痛楚？哦，对不起啊，刚才是我误会你了。可即便我真的是不忍心对沈峰下手，也与萧慧无关吧？对，我只是你请来的护卫，有什么资格生气？这些我可以带走吗？让人誊抄之后，我会设法交给太后以及二皇子母舅家。你喜欢我？若是没有，就只当我多想了；若是有，那多谢你的喜欢。但在我为家人洗清冤屈、摆脱流放罪名之前，我没有心思考虑这些，抱歉。你说的对，现在还有家国大业等着，哪有时间考虑自己？我只是担心你现在因为儿女私情耽误大事。你还敢回来？
事情办砸了，陈总丢的好东西，你怎么敢回来的？朕找到一样重要的东西。朕以为还是交给二皇子跟我稳妥。你这样的册子还有好几本，朕若是突然暴毙，这些册子恐怕就会出现在旁人的案头。你危险吗？臣不敢。臣愿为二皇子效力，这次只是意外，还望二皇子能再给臣一个机会。好，那我就再给你一次机会。边关粮草吃紧，大用又多地造灾，朝廷勒令富商筹集米粮。我这儿有一批粮食，你趁此机会高价抛出。此事若是办得好，我便不再与你计较；但若是办得不好，臣愿以死谢罪。哼，不，我要你整个侯府陪葬。是。听说太子殿下还没到幽州，就已经下令命幽州知州每日施粥救济灾民。许多灾民啊，都闻风往幽州去了。你口误，现在啊是幽王。我听说要在幽州落户的灾民，幽王还给分田划地呢。唉，要是幽王当皇帝就好了。刘年吉，他没睡醒，净说胡话。看来太子才是民心所向。仓库里的东西，阁主有办法送到幽州去吗？幽州一直被皇帝的人盯得很紧，太子若想有动作，最好不要在幽州。这里距离幽州不远，其实不如请太子派人来这儿。你说的对，这样也好。你就不怕东西给了我们，被我们贪没了？给你们和给太子不是一样的吗？他发现了。什么时候发现的？他会不会气恼我瞒着他？其实天书阁也是为了救大庸的百姓，若是这些东西在你们的手里能发挥出最大的价值，我想太子一定也是愿意的。原来不是发现了。其实幽州土地贫瘠，天气寒冷，这些流民即使能在幽州分得薄地，但要想养活一家人，恐怕还不容易啊。对了，前世薛玲珑发现了一种神奇的农作物，若是能在幽州推广，定能造福百姓。能不能请天书阁帮忙寻找一种农作物？其外生叶如豆，根源如鸡卵，肉白皮黄，可蒸可煮可炒，能做主食，亦能做菜肴。还有这种农作物，我怎么没听说过？叫土豆，有些地方也叫洋芋、土芋。这土豆啊，耐寒、耐旱、耐贫瘠，且产量高，易种植，做主食饱腹感很强，很适合幽州。还有此等农作物，好，我定就让天书阁全力寻找。主子，出事了！你们俩，主子，幽州的粮仓已将要告罄，但前往幽州的难民却越来越多，若不想办法解决，只怕幽州将起大乱。想办法在别的州府买些粮，送到幽州，解幽州难民之急。大庸多地受灾，朝廷却荒淫无道，只知盘剥百姓，压榨商贾，朝廷连边关将士的粮饷都拿不出来，逼着商贾出钱出粮。空间里还有我的嫁妆和侯府的财物，若是能买些米粮，也能解了幽州之急。就快到了，开门啊！前世我记得沈峰说过，二皇子私自囤积了许多粮草，准备在灾年大捞一笔。如果能找到二皇子的粮仓就好了。很快就到我们了。
不要这银子，我的。多谢。是他，沈风，他怎么又来了？看来上次的账册还真保住了他一条命。你们是谁？为何抓我？你们可知我是谁？识相的赶紧把我放了，不然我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谁派你来？背后的你们得罪不起。是二皇子，二皇子，二皇子没杀你，他让你来干什么？你和魏云兰是一伙的。魏云兰，赶紧把我放了，就不去揭发你们去流放地之罪。别打他，别打他！我说，二皇子逼我把他偷偷囤积的粮食高价卖给那些被朝廷勒令捐粮的富商。黑风寨，在黑风寨。黑风寨是江湖上颇有恶名的山匪，鱼肉乡里，劫掠客商，在这江湖上混，总有出事的时候。二皇子跟他们勾结，肯定不止1、2年了。真是想不到，皇子竟然与土匪勾结，这大庸皇室还真是从根上就烂了。你不是说太子跟他们不一样？太子当然不一样，太子是先皇亲自教出来的，他才是大庸唯一的继承人。我们若是直接攻取黑风寨的话，且不说会损兵折将，还会被二皇子盯上，这对天书阁很不利啊。我本想给太子帮忙的，若是因此连累了他，那就好像办坏事了。看不出来啊，你还真是处处为太子着想。我相信我外曾祖父，太子一定可以救黎民。其实，我们可以让鹬蚌相争，渔翁得利。怎么说啊？前不久有个姓陈的知州，因为凑不到粮饷，就派衙门里的人扮作山匪，到各村各户抢了粮食，冲入了官府的粮仓。这狗官是要把人逼死吗？所以我们天书阁就出面了，把粮食斗回来，还给百姓。你们天书阁还真是义士啊！所以陈知州丢了粮，黑风寨正好有粮。既然如此，我们正好可以陈知州动用官府兵力，攻打黑风寨。黑风寨盘踞多年，势头不小，而且背后还有二皇子撑腰，陈知州不敢动他吧？他若按兵不动，那就是勾结匪寇。黑风寨这些年做大，你觉得算不算他的罪证？哦，我明白了，我们可以用舆情攻法，逼他出城。我现在找人去散布谣言，就说陈知州勾结黑风寨，结党营私，监守自盗，盗取官粮。好，等两乡一打起来，我们就浑水摸鱼，偷偷混入他们的库房。在此事成功之后，我就把我的秘密告诉你。啊，不用了吧？你不是说人都有秘密吗？我也不窥探你的秘密。我知道你想替魏家平反，我可以帮你。这么多粮食啊！是陈粮，那今年的新粮呢？
这声音空的，现在隔空取物，应该不会再昏倒了吧？收入空间，收入空间，成了！不好了，两口出事了！老六，快！趁着陈大人引走山匪，我们趁机翻攻库房。不，中计了！是我，出来。这下陈知州和黑风寨恐怕要不死不休了。狗咬狗罢了，没一个无辜的。他们的粮仓，放心，这些明旨明告势必要用在百姓身上。山匪快回来了，我们快撤啊！一群蠢货！这个陈知州简直不知死活，竟敢跟本皇子作对！命3州刺史给本皇子狠狠办他。是。那黑风寨的那些人，他们已经没用了，留着只是本皇子的污点。明白。沈峰呢？怎么叫他办的事没有一件办成的？回二皇子，沈世子与黑风寨的寨主见面后，便下落不明。倒是幽王那儿，幽王怎么了？幽王还未到幽州，便命知州开仓放粮，赈济灾民。幽州原本地广人稀，如今却有大批灾民前往幽州。听闻愿意落户在幽州的灾民，幽王给他们划地分田。幽王在民间的口碑是越来越好了。父皇原本就容不下他，他竟还敢如此高调行事，真是自寻死路。那就不管他。不，给我派杀手去幽州，我要他有去无回。是。这是多谢天书阁一路护送我们一家人，如今我家人已经平安抵达，这是我给各位护卫的献礼。请护卫？你已经给过银钱了。天书阁为我们做的早已超过了我们上亿的那些。再说了，这是给各位护卫的，感谢他们一路照应，这是我和家人的一点心意，还请萧护卫和于领队收下，给到大家。我一定带到。这是我送给萧护卫的，萧护卫教我功夫，也算是我的师傅了。不，这怎么能算？姑可不想跟你做师徒。哎呀，这剑太重了，放在我这儿也是浪费。宝剑配英雄，给萧护卫才能让他大放异彩。还望萧护卫不要拒绝。好剑。这个玉佩是我外曾祖父留下来的，他说可以逢凶化吉，庇护其主，还请你们帮我送给天书阁阁主。你还是交给萧护卫吧，由他转交阁主更方便。那我替阁主谢过魏姑娘。魏姑娘今日来送礼，是要与我们告别。是啊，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感谢你们一路保护我。可是你还没有跟家人团聚，我们的任务都还没有完成。我忽然想起来，我还有事，你们先聊。我说过，我可以帮你家人洗清罪名，重回京都。还有关于我的秘密，其实我……不用告诉我，不用。千城之下皆有恶殍，如今大庸都岌岌可危，与国家存亡相比，个人荣辱不算什么。那你接下来是打算？我打算先去幽州。去幽州？你要去见幽王？见不见倒无妨，只是幽州如今涌入大量灾民，
我也想尽我自己的绵薄之力，这样也不枉外曾祖父传我绝世珍宝。你就更不能和我分开了。我也打算去幽州。天书阁已与太子达成协议，共同守护大雍疆土的百姓。当真？况且你的剑法尚不熟练，你既送了我如此宝剑，我定要盯着你，好好练习，不可懈怠。多谢师傅。别叫师傅，叫我萧逸。这还有施粥呢。哎，拿好了，下一个。谢谢了。后边排好队，排好队啊！总算能吃饱。哎，大婶儿，你们每日都来此地吗？是啊，下一个。还好有周王和幽王施粥，要不然呢，我们就饿死了。何不谋个营生呢？不然这样下去，幽州城恐怕也会坐吃山空啊。虽然幽王给我们分宅分地，可现在不是种粮食的时候，即使种下去呀，等收成也需要时间，不是？我不跟你说了，我要去排队领粥。我扶您过去。谢谢。主人，幽王渡江时在船上遇袭，如今船沉，尹三受伤了。伤得重吗？暂时还未苏醒，还好您提前跟尹三交换，否则真没想到你已经离开京城，那些人还是不肯放过你。传出消息，就说幽王遇刺，昏迷不醒，危在旦夕。您难道不打算趁此机会和尹三换回来，打他们个措手不及？父皇一直防备我，总觉得有我在，他的位置坐不稳。如今我危在旦夕，他才放心。同时他肯定也会怀疑，敢对兄长下手的二皇子，有朝一日会不会为了那宝座，对他下手？是，属下这就去办。下一个，在外面不要行礼。是。好。怎么了？没什么，要不要出去转转？啊？刚才在城中，我听人说幽王遇袭，到现在还是昏迷不醒。他明明已经放弃了储君之位了，但还有人要置他于死地。你想去探望他吗？我还以为你很关心他。还真需要相会帮忙。但说无妨。天书阁可有善营之之人？城外那些流民终日仰视关联，非长久之计。我这有几位市井奇方，若是他们能凭此立身，也好过日日排队领粥喝。当然有。你要交给他们什么方子？我给你调一些合适的人过来。薛玲珑，前世你害我性命，强占我嫁妆，这一世我用你的方子造福百姓，就当是你还我的利息吧。我这几位市井吃食的秘方，其中麻辣烫需要牛骨吊汤，火锅讲究香料配比，这个烧烤呢，则需要掌握火候。若是教会他们这些技能，以后在街边支个摊子，也能养活自己了。妙计了！此计不仅能解决流民之困，还可以使城中增添些烟火之气。孤在东宫锦衣玉食这么多年，竟从未听闻这些吃食。我这还有酿酒、口红、香水、香皂的方子，这些呢可以交给那些有本钱的生意人去研究经营。她一个闺阁女子，竟有如此多的巧思，真不愧是高天师的后人。这些都是高天师传给你的？是啊，我外曾祖父很疼我。我明白了，原来你才是高天师的传人。哦，你才是那个拯救大雍、拯救太子的人。我不是。你是。正是因为有你，太子才能离开困住他的牢笼，突破困厄，翱翔9天。可是太子现在还昏迷不醒。他会醒过来的。你这般努力，他岂敢撇下大雍，撇下黎民不顾？魏姑娘，你看一下，这是你叫人找的土豆吗？对，这就是土豆。此粮1季60到90日便可收，南地1年可种2回，寻常地的话，可以亩收2000斤以上。若是地力好，施农得法，5000斤也能有。这么厉害啊！将此物拿去给农师好好施农，尽快推广种植。是。
要是土豆产得多，还可以做成土豆淀粉以及土豆粉条，易于储存，久放不坏。我把这2样的做法也写出来。启禀皇上，幽王乘船遇刺，如今重伤，昏迷不醒，恐有性命之忧。啊！何人行刺？他虽被贬为幽王，却也是朕的儿子，究竟是谁？奴才不知。查，给朕严查！今天敢行刺幽王，明天是不是就敢来杀朕？皇上息怒，小心龙体呀！幽州刺史抓住了刺客，已经押往京城。据幽州刺史审问，初步得知与二皇子有关。果然，与朕想的一样。朕虽不写太子，可他毕竟是老二的兄长。他今天敢杀兄，明天是不是就敢弑父？传朕旨意，命二皇子前往皇陵，先皇守灵，无诏不得离开。是。有人吗？有人在吗？啊！难道他们把我忘在这儿了？相公，是我。玲珑，你怎么会在这儿？我们换个地方说。别呛着。你是说，皇上因为二皇子迁怒侯府，废除爵位，抄家流放？我是托了我娘家的关系，才打听到你没死，以及你最后出现的地方。我已经来了3天了，要是再找不到你，我就真的。回京，现在立刻回京。现在回去，势必要被流放，不能回去啊！我们若逃，这辈子就只能过东躲西藏的日子。我们回京赌一把，若是赌赢了，我们就还是昔日的晋阳侯府。拿什么赌？我有二皇子私通北蛮、屯兵造反的证据。当真？皇上念我剑法有功，也许就不会再迁怒侯府了。可是我这心里怎么这么慌啊？别怕，即便读书，也不会比现在更差了。启禀皇上，前晋阳侯府世子沈峰求见皇上。沈峰，他不是死了吗？还个罪臣之子，也敢来见朕？他说他手中有二皇子私自屯粮屯兵、通敌卖国的证据。传沈峰。罪臣沈峰叩见陛下。陛下，这是二皇子私采铁矿卖于北蛮，私屯军械的账册。
据罪臣所知，二皇子不但私屯军械，还勾结山匪，囤积粮草，其不臣之心昭然若揭。你不是一直和二皇子走得很近吗？如今他被禁足皇陵，你立刻反咬一口。你这种奸佞小人，死有余辜！陛下，罪臣冤枉，罪臣亲近二皇子，全都是为了陛下。来人！陛下饶命！臣乃是为了向陛下尽忠，才亲近二皇子的。把这个反复无常的小人舌头割了，乱刀砍死！陛下饶命！陛下饶命啊！他聋了吗？没听到朕的命令？你被禁皇陵，无诏不得离开。敢擅离，就是死罪。父皇，太子在的时候，你怀疑太子；现在太子走了，你又怀疑儿臣。皇祖父说的没错，你就是个多疑又无能的人。你放肆！我放肆？哈哈哈哈哈！你睁开眼看看，这儿都是我的人，究竟是谁放肆？你个弑父！父皇，你若自愿禅位给我做太上皇，那我也不介意在你跟前尽孝。朕本以为太子桀骜，你性格温顺，没想到你狼子野心，绝不会禅位给你的。你还是给你的好大儿去吧，看看他会不会原谅你。将行刺陛下的罪臣沈风拿下！我没有，我没有，父皇，儿臣就叫来迟了。怎么样？怎么样？到底怎么样？成了，味道很好，娘可以教这里的妇人们做豆腐了。太好了，我再去多做点。姐姐，幽王来了，他说要见姐姐。啊，见我？你参军了？啊？不是，我不是说幽王要见我吗？人呢？罪臣魏茂林参见幽王。魏大人，快请起。萧逸，你是幽王？玉佩，你还是天书阁阁主？多谢你一路提供的许多消息和帮助，我早就想告诉你，可……不怪你，是我不让你说。我还以为你要跟我表明心迹，所以不让你说，谁知道是这事儿。那之前你遇刺受伤昏迷，我与尹三交换，是他扮作我，替我受了伤。若不是因为你，我可能不会离开京城，更躲不开那场刺杀。我说过，你是救了太子，也能救大庸的人。二皇子弑父篡位，大逆不道，此流不诛，天地不容。我乃先帝嫡子，为君父血仇，为天下除害，我责无旁贷。这是你该做的事。幽王仁政爱民的名声
已经传遍大雍。你若是起兵，必定一呼百应，天下归心。那你呢？啊？我？云兰，我要的不是孤身踏血而归，我要你与我并肩而立，看着山河重光。殿下是想让我随军参战？我要你执凤印，掌六宫，不是因为你救过我，而是这天下再无人比你更懂如何济护苍生，又暖君心。那殿下可记住了，我要的不是交房独宠，是能与你共批奏书到3更。准。待凯旋那日，我以朱雀大街为聘，万里山河为证，迎娶你，母仪天下。